看这个好肥呀，你说它的果肉啊鲜红的，我也一看究竟，所以呢本期我就来测评它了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来看看它的整个身体长什么样。这个啊感觉是熟透了，里面有没有看到的身上带着红点点？往后都刺啊，我取它的时候还得小心翼翼呢，要不然一不小心就能扎到手哦。摸着还有点软呢。第二步，到哪了？大家看看这刀，呵，就问你们红不红，还牵丝儿的呢。滴血了，哇，给大家看看。 哇，嗯，切开是这个样子的，超级的红，没有什么很特别的味儿，好像青草的味道，就这么吃吗？嘿，感觉还不错，我的手已经扎了一根刺儿，看到没？小小的，大拇指上面，不过感觉还不疼，怎么咬得硬硬的？肉质特别的软，哇，看看这籽儿都是血红血红的，再来一口大的，吃出了一股特别新鲜的感觉。 不是特别甜，但是这种肉质啊，在嘴里特别的细腻，还有一种感觉，在这儿太多了，多的在嘴里啊分不清哪个果肉，哪是籽儿啊。哇，好多呀！是不是我牙掉了？傻呀，这是纸。牙还在。看看我的手，好像流血了一样。看到这个样子啊，突然萌生了一个想法。大家瞧瞧，我的新款口红迪奥999，像不像？999不是瓶瓶吗？哎，好像说错了，那也是消炎药啊！你个逗逼！你才逗逼呢，看看。 就问你们红不红，好不好看？不过这肉质，我还是觉得比想象中的要好吃一些。这肉质不能分呢，因为我在吞呢，还是吐呢，一堆呢，就吃一个还不容易呀、啊。提醒大家哦，用小勺吃会比较好。怎么办？哦天哪，救救我！下面这也变成日，太吓人了，我可不可爱？真为你们，真是没想到啊，此款仙人掌果。 还可以让我们演出自我效果呢，逼真吧？哎，另外提醒大家，其实仙人掌果呢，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它具有抗氧化，减少皱纹，使肌肤变得细腻有弹性，还可以润藏通便，促进伤口的愈合，也很适合手术后的病人来吃呢。所以呢，这是我买它的真正缘由。有没有吓到你们，宝贝们？害怕？假的，假的，假的！果子吃完了，功效也告诉你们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拔刺儿了，不疼。 刚刚提醒你们，我在吃的时候可千万要小心，可以带一个手套在剥它。我觉得它的味儿特别的清新自然，特别是你们看我把它变成了口红，这颜色绝了，独一无二。那我们本期的野生仙人掌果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喜欢的朋友们别忘了关注和点赞，咱们下期再见。